Yeah.
满谷都是妖魔，凭你的本事，哼，他不是没寻到黄眉老贼，就死在半路了。差不多了吧？抹悟了正事，救大师兄要紧。 又一位老朋友，黄眉莫不是把老朱的旧友都抓来了？
金丹之道，练己为先。好汉怎么看？救命之恩，无以为报。这个，嘿嘿，便送与好汉吧。 不消说，定是那老头欺负你了。好汉莫怪罪，我两个是旧相识。 他的脾气，我再熟悉不过。这老龙神力仍在，就是馋我的丹了，拿去给他便是。
哎呦，嘿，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。得此丹药，便有了开启那宝地的法力。这画中圣境，乃是我等合力打造的世外桃源。猴子既已归位，六丁六甲也当重聚了。哈哈哈哈哈！金丹之道，炼己为先。好汉怎么看？哎呀，多谢好汉，多谢好汉呐！此地风水极好，最宜炼丹。小神做梦都想回来这里。往后好汉可按时来收取丹药，视为小神答谢之意。夺天地之秀气，采日月之华精。一粒金丹一因果，我命由天不由我。有酒处处神仙府，无酒天阙如天牢。嘻嘻嘻，自下界以来，日日借酒消愁。本以为再也见不到兄弟们，岂料还能回这画中宝地。如此避世之所，与众亲饮酒欢会，还去什么鸟境？管他玉液琼浆、养老耶老，宽怀畅饮。这回保你能喝个够了！打打打！没有称心的葫芦可不行。下回试试一气猛喝几口。没有，现在我等兄弟姊妹往来无碍了。哎，莫小瞧了我等，这一路的艰难险阻，若是无我等相助，你怕是也难走到头。
此地轻易不迎外人，老夫是看你有缘，这才带你进来。正所谓，好土出好苗，好苗结好果。春生夏长秋收冬藏，你等着便是。嘿呦，老夫的手艺尽管放心。如此也好，闲谈物事，老夫且得专心农活。哎，这世上啊，哎，这便要走了，记得常回来看看啊。闲话少提，我没兴趣。既然来了，我便帮你把那身破铜烂铁换换。问得俊，身手跟得上吗？好衣不都烂肉，似这般恰好。一官一德，人心难测。再要制锋利器械，来此便是。中看不中用，银样蜡枪头。刀打好了，手痒得很，正愁没人来试。话说前头，我这刀铜胶铁铸，擦着碰着，概不负责。
我的武艺，送你了，我再打一把就是。是龟蛇二将中的蛇将了，竟已变为一具枯骨。唉，红眉老怪的手段着实狠毒。哼，你这没本事的哑巴，去了也是走。
这里风水不好。还得自备茶。我扰，敌进我逃，我们躲一躲。蛇将已入轮回，你莫再哭哭啼啼了。龟蛇二将竟被折磨成了这般模样，他的泪滴可大有用处。这是他的答谢，你速去收下。Thank you.